按钮音效。好，那接下来哈，老师要跟各位示范的是哈，怎么样啊，在我们的按钮里面啊加入个音效进来啊？怎么样加入音效进来啊？好，首先哈，一样哈，第一个开始哈，我们在我们的按钮这边好，我们先回到我们的后台来哈，按钮的后台来哈。好，那这是我们的按钮预示的按钮的一些哈，它做出来的一个效果哈，就这样哈。好，那我们要在按钮里面加音效的话，好，我们就新增一个图层，好，在按钮上面再新增一个图层，好，新增一个图层，那图层可能已经在上面哈，在这边哈。好，请各位点在滑入这边，好，滑入这边好，我们新增一个空白哈，空白关键格。好，进来之后，我们可以利用视窗里面的内建元件库里面的声音。好，这边它有我们在的 Flash 里面有内建几个声音在这边，好，比方说好这样声，对吧哈？像这些声音，对吧哈？好，那我们找一个声音哈。好，来，那这两个哈，比方说哈，当我滑鼠移到我的按钮的时候，它出现这个声音，啊，出现这个声音，好，那我就直接有没有把声音哈，把它放进来就好了哈，放到我们的按钮里面来，好，直接把它拉进来，好，有没有？这样我们的声音在我滑入中就有一个声音了哈。好，那我等一下我滑鼠按下去的时候，啊，按下去哈，注意哦，空白关键格哈，一定要加空白关键格哈。等我按下去的时候，我希望它有一个这个声音，有没有哈？我们希望它有出现这个声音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播播看哈，播播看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把它回到我们的场景这边来。好，那按 Ctrl 加 Enter 来试试看哈。好，当我滑鼠移过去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啊，出现这个声音。好，按下去的时候，好，按下去没声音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问题出现在哪边哈。好，一样哈，点着，把画面稍微调小一点哈。好，来哈，点着这一颗按钮哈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回到我们的舞台后台这边来哈。按钮这边，我们刚刚不是把它放进来了吗？我们看一下哈，问题出现在哪边哈？好，我们把它拉进来哈。我们刚刚可能忘记把它拉进来了哈。把它拉进来之后，你看看有没有？好，我们再试试看哈。Ctrl 加 Enter，有没有？当我滑鼠经过的时候，它出现这个星，按下去，有没有？按下去它就出现这个声音，有没有？好，有。好，那这个好，以上就是老师示范怎么样在按钮里面加声音哈。那其他两个哈，请同学要一样啊，照着这个第一个按钮这样做就可以了哈。